期哺乳期的猫咪啊，出现打喷嚏、流鼻涕，到底应该怎么办？如果你不想把这一窝小猫给送走它，我建议你听听我们这些医生的，因为这时期比较特殊啊，用药不恰当，怀孕的母猫用了凡西洛韦，很容易是死胎畸形。哺乳期的猫咪用了多期环素呢，牙黄、骨骼出现病变。那到底应该怎么做？首先，你不要想到是去隔离，而是注意它们的环境温度，一定要保证环境的温度稳定，不要一会儿冷一会儿热。其次，药物的选择，像咱们临床上用了这么多年的口服液呢，首先它主要成分水解蛋白，安全；其次，生物材料的高效性能保证快点恢复。辅助消炎的，咱应该去选用头孢啊、阿莫西林这一些。咱常用的东西呢，我把它放到评论区的链接。如果你有不明白的、不会做的，评论区给我留言就可以。